是有强烈的觉受出现，怎么样？回来观察它，你就是观察。因为有时候呢，你在比如说你在安波念中专心，那么呢，你的这个腰痛，那么你又想要专心，可是腰又痛，你就会升起很多的幻想。好，那么还不如怎么样？直接去观察它，观察它什么呢？觉受在哪里？力道是如何？什么是痛？什么是胀？什么是热？不要想，直接观察。好，那么有很多同学呢，在这个第二个步骤就怎么样？哎，观察一阵以后，哎，没有了嘞，好，回过来，好，是不是？那如果这个方法呢，用了5分钟、10分钟，哎，还是怎么样？疼痛的这个感受呢，还是很强烈。你再怎么样做3次的调息，因为什么？因为你调中轴线的那个怎么样的这个整个的这个风大、火大、水大、地大去调一下以后呢，它其实对末梢的那个怎么样可以解除？那知道吧？我刚刚不是举一个例子吗？水要送到我们这个家庭里来，要送到这个地方来，它不是直接送，它先有一个水库蓄水，所以你是在处理那个什么整个中继站，你把它处理完，它气血一送，那么就没问题。所以有很多同学呢，也在这个阶段怎么样？有一个同学曾经来跟我讲，他说：“师傅，很奇妙我痛到受不了了，都已经做到第3个步骤了，我这么一调息，好了嘞，不见了。”我说很好很好，那你就用你的经验呢，告诉自己说，真的是有效，而且可行。你遇到困难的，不是要去莽撞的瞎忙去瞎处理，而是怎么样？你可以透过好的方式，以你的心念呢来做引导。好，那么呢，经过这3段，其实已经怎么样？已经30分钟了嘞。纵然你现在不能够忍受疼痛，不能够超越疼痛，能力还有限，经过30分钟的努力，你再移动一下，这样子呢，也代表怎么样？你在整个修行锻炼心的过程中，你有努力，我不要这样一下就动来动去，弄来弄去呢，那你就告诉自己快变动物了，快变动物。好，那么这个方法呢，在日常生活中有非常大的好处。无论外在的环境是怎么样，你都能够坚持自己的理想、自己的目标，气定神闲，按部就班的，一步一步、一个阶段一个阶段去完成它，那可以吧？所以呢，在禅堂中呢，我给大家的一些建议呢，其实都是非常有效的。那么如果没有时间呢，我们就直接讲如何呢在禅堂里运用。如果有时间的话呢，就跟大家讲这个你们运用这个方法，它的原理是什么？用处在哪里？功能在哪里？那么如何在日常生活当中呢，把它运用出来？那么呢，禅修慢慢到后来，它要让我们培养几种能力，其中有一个能力是怎么样？你的心非常的专注，你的意志非常的坚强。这样子呢，你的人生你就可以开始怎么样？给自己设定一个好的目标，然后你自己走向那个好的目标，然后进入另外一个好的轨道。你不会像现在这样子无能为力，然后你感觉生活其实过得真的不好，那么感觉疙疙瘩瘩的。尤其呢，年纪越大，面对的是什么当然了人生每个阶段最好都能够完成阶段性的任务。小时候呢，专心读书。那有些人怎么样？小时候不读书，好了，他到了这个青壮年的时候呢，就是读书的功课也没做好，所以怎么样？青壮年还要除了青壮年的创业成家立业之外呢，还要再加上我们要读书。那有人说，那我就不要读了，就放弃了，好了。那么呢，你的智慧的这个层次呢，就会停留在某一个程度。所以学佛是给我们一个机会。因为呢，世俗的智慧，世俗的知识呢，有一些真的是怎么样似是而非的，所以呢，你们学佛的时候呢，再一次的听法，就像小孩子再重新读书一样那你不要那个又是这个怎么样偷懒逃学又念的这样子有一搭没一道，是不是？那么呢，中壮年把自己的事情做好，其实像现在大家的这个年纪怎么样，其实都应该稍微事业有成都稍微有一点点怎么样？经济上的这种能力，那人生就接下来要开始走下一个阶段。
天努力赚钱，怎么样？晚上就要回来怎么样？把努力赚的钱怎么样，在饭桌上吃掉。那你不觉得这样的生活其实也有点觉得哎呀，真的无可奈何啊，无可奈何，是不是？所以怎么办呢？所以从现在这个阶段开始，当我们学了佛以后，我们人生走到这个阶段，我们盘点一下，我们还剩下多少？有些人家庭美满，婚姻幸福，子女孝顺，好，你过去到现在走得好，继续加油，继续往上。有些呢，跟父母处不好，跟配偶处不好，跟子女处不好，没有关系。以前因为愚痴，一堆愚痴人聚在一起，真的不会好。现在呢，我开始怎么样？是我的家族中呢，第一个开始怎么样培养智慧的人，培养心念的力量的，你就要怎么样？第一个先把自己做好。那么先把自己做好以后呢，谁跟你的缘分最近？不就是你的亲人吗？你要开始呢学习一个示范的作用，把家人带好。那么呢，在你整个的引领的过程中，你会发现，原来心念的力量是这么样的强大，是这么样的重要。所以为什么要给大家安排功课？那么呢，早晚要静坐。早晚静坐，其实是什么呢？其实就是每天动荡，它其实只是一个调整。让我们在净化，就是呢，这个水送进来，经过过滤网，再过滤，把好的水送出去，而不是怎么样一下子全部送进来，然后到处乱送，把那个整个水都弄脏。像这个有些人的家里面在乡下，他呢打水井，对不对？他会有自来水，会打水井。那有些水井的水非常脏它水一抽上来以后怎么样？一弄到管线里面，把管线都弄脏。所以呢，每天早晚静坐，早上静坐是做什么？一天重新的开始。我们好好的把自己调理一下，要面对崭新的一天。到了晚上的静坐是要做什么？把一天整个的疲倦、忙累，跟在身心运作中产生的一些负面的念头、负面的思维，负面的一些不好的东西怎么样？慢慢的再把它杀下去，然后开始进入盘整期，然后呢进入睡。那么我们呢一生能够一天能够过得好，一天不是有白天，不是有黑夜吗？其实在这个物理学呢有一个叫做睡醒理论，它就是那在成语中也有传达这样的概念，就是一叶知秋。一叶知秋，就是呢，天气改变了，你从树叶掉下来，它是一个征兆，它就知道了。那所以呢，我们身上的就是说身上的每一个细胞，你把它拿起来，这一颗细胞都代表了我们这个人全部的身心运作的总结果，都会在每一个细胞上呈现具体的部位。好，那所以呢，我们人活着，我不都讲一嘛，一然后都两面，一吸一呼，是不是？念头是一生一灭，一生一灭。那么呢，一天的生活也是这样，白天就像生就像呼吸吸进来，就像我们的念头生然后怎么样？到了黑夜就像灭。所以你看有些人白天如果过得好的话，他晚上就睡得好。那如果晚上睡不着，那就代表怎么样？没有力气睡觉，没有能力睡觉。所以你看像老人家有没有？老人家是不是都很早起？他不是精进他是睡觉的力气用完了。所以老人家都很早起，然后老人家都很早睡，有没有？到了8、9点，他就想睡。那么呢，如果我们是怎么样？太疲倦、太虚弱的时候呢，不该睡的时候会想睡，该睡的时候睡不着。好，那么慢慢我们的轨道跟我们的这个怎么样频率，跟我们的这个节奏就开始要走另外一个，你就不可能当一个人，所以向下也不当人，向下也当不了人。所以我们现在怎么样？努力运作，现在所学的是维持在人的轨道中走。好，先让大家像个人，
白天太阳出来了就应该出来运作，晚上休息你就应该好好睡眠。好，那么呢，我们人为什么会怕死？为什么会怕死？啊？因为过去死不好，有一个在直觉中留下来的记忆，所以很怕再重新遇到那样的境界。如果你什么都不知道，你不会怕死啊。如果死是会到很好的地方去，你恨不得早点死。对啊。我举个例子哈，我们小孩子的时候呢，明天要去演出，有没有？恨不得早上早点到，赶快去演出，对不对？因为是你接下来会面临好的，所以怎么样？你的心就会恨不得早点去。那么呢，小孩子啊，你告诉他要去打针，他就会哭，为什么？因为等一下会碰到不好，所以他就开始哭。好，那我请问你们，如果我们怕死，这是什么状态？不就是很怕再这样吗？再这样会怎么样？我们过去死过好多回了，记忆没有了，知觉在。那现在如何让我们不怕死呢？有2个方法，我们不会怕死。第一，透过自己的修行，修到有一天，你可以在禅定中看到你要到哪里去，然后一看到了说，哇，这么漂亮，赶快现在就走，这样没有？你不但不怕死，你还会赶快去，还会赶快想去，是不是？那当然啦，这个如果还没有办法到达那个境界，那怎么办？推理呀，借相推理，知道吗？借着相来推理。你白天是不是都昏昏沉沉？晚上是不是眼睛亮晶晶？那你就问自己，我到底现在以后要变成什么？怎么现在是这样？知道吗？我们不要自我感觉良好自己过得很不好什么都没有，然后很糟糕，然后觉得说我是天底下最好的人，我只不过怀才不遇。怀才不遇是有问题的人我在台湾这个看到那个经济不好的也有人赚钱，经济好的时候也有人赔钱。真正有能力的人怎么样？工作做不完应接不暇，所有人都一直来拜托你这个工作你一定要接，这笔生意你一定要做，有没有？你做到了，在家里人门可罗雀，然后说他们都瞎了眼，都不赏识我，自己真的有问题，自己真的有太大的问题所以我们如果不能够修炼到知道自己未来走到好的地方去，那你说那有没有修炼到后来知道自己到不好的地方去？这是什么逻辑？当然你知道就那轮导，你有能力知道，就代表已经在变好了啦。没变好，当然没有能力知道那就怎么样？借相推理，借着相来推理。所以我们现在老了慢慢从中年到老年，要越来越健康。不是你能够返老还童什么那个头发又变黑那个牙齿又长出来这样不会变妖精吗？不是，而是说呢，从平均年龄，从老化的速度来讲呢，你过得好，白天过得好所以白天这个早上在静坐，我看到有些人都这样很多人这样，我想说，哎呀，糟糕，真麻烦但是我不会把你们往坏的地方想，我只会想到说，你们可能怎么样，身心作息没有调理，所以呢太疲倦。那段时间走那个什么脾胃经，他精神应该好到不得了，好到怎么样，在禅修的时候，所有的体悟，所有的学习都能够消化吸收是不是这样？怎么着的？你们一定怎么样？忧国忧民，太操了，太辛苦这样对不对？所以慢慢改过来慢慢调过来。那么呢，晚上要能很容易入眠在座有没有晚上睡不着的，很不容易入眠？怎么样？举手。换床不睡不着。换床不睡不着。2位，还有没有？还是不敢举手？也是不是没讲都不敢举手？要慢慢练习。这个以前有个学员也是认床
白天来就好，我晚上一定要回家睡觉。我说那你不然你就把床搬来。我真的认床，真的认床。我说来，慢慢练习，慢慢练习。好，练习到怎么样？走到哪里？怎么样？头粘到枕头，哟，睡着了。那这样才能够怎么样？啊，才能够怎么样？我们生死是要转换的，你不能走哪？你说不行，我一定要家里能当床。那你这样你修的再好，你就会到的，你就会来的，你就不会往上走啊，这样子啊。所以再练习，再练习。那心呢怎么样？啊，让它呢能够在所有的境界中呢都能够自在，都能够安然。啊，那么呢从这些相呢回过头来推理，我现在怎么样？好，这样可以吗？啊，所以呢在整个禅修的课程呢，我们是从身体慢慢让它进步。那么但是心念所有的观念要一直给你，一直给你，好的观念一直给你。啊，那么呢在整个2天的课程，你们有没有感觉其实蛮轻松的？啊，很轻松，很自在。那所以呢，在课程里面没有允许的，如果你在做，那就变成怎么样？啊，太放屁了。啊，比如说我们没有禁语，所以你就怎么样？该讲的话你讲，啊，那是重点你就讲。那我们因为没有禁语，是让你自觉。那如果你还怎么样，在那边闲逛聊天，那这样子就叫做放屁。啊，那么呢，我们在禅堂里怎么样？没有规定大家怎么样？啊，进了禅堂来，门都给我锁起来，不能出去，不可以上厕所，忍耐。我没有这样。啊，我就说，如果你需要，你可以去，可是你就不能变成怎么样？啊，想去就去，想去就去，不可以哦。啊，这样以后会变成膀胱无力哦。你要怎么样？提醒自己，现在，啊，我在1个半小时内，我要训练我的膀胱怎么样？我进得来，坐下来，我这1个半小时我就能够，啊，专心的做自己的功课，对不对？那你不然到后来，对不对？膀胱无力，哪一天阿弥陀佛来接你说，走到一半说，等一下，我要去上厕所。我说，你先去上厕所，你去吧，我们这班车要走，那懂不懂？啊，所以大家进这个禅堂呢，心就会很松弛，不会很害怕，啊，因为有些禅堂呢，规矩严格到怎么样？你一进来你会害怕，害怕什么？等一下，如果想上厕所不能去，那你的心是会在那种怎么样担忧的恐惧中。那我告诉你们说，你如果真的需要，你可以去，所以你就要告诉自己说，如果我能超越，我就要超越，不是这样吗？啊，还有再来，在静坐我也没有严格规定说不可以动，有没有？没有，我没有规定啊，我只是告诉你们说，如果真的不舒服，你要给自己3次机会，3次就养成好习惯了。啊，如果真的不行，稍微的动一下没有关系。可是如果你怎么样，想动就动，还可以起来伸懒腰，然后这样，那就太放屁了。好，这样懂不懂？所以整个禅堂它是怎么样？是在一种轻松、自然、自在的气氛中呢，每一个人自己的精进力呢，在这样的环境中呢，慢慢的把它培养出来，不是吗？啊，这就是修行，这就是心念的锻炼跟出来。好，那么呢，我们早上再跟大家呢做一些一些观念的这个说明，那么也给大家呢再打打气，那么心的力量可以怎么样锻炼到出神入化、飞天入地，从人一直到成佛的道路，透过我们心念的锻炼，的确可以到那个境界。早上过得好，晚上睡得好，一生活得好，死得好，慢慢的走向最光明、最究竟的圆满的境界，就从我们现在的修行开始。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这个学用斋，那么有午休。那希望呢，你们虽然移动姿势、移动身体，做不同的动作，随时把自己的注意力再抓回来，取得心念的主导性。所以看到饭桌前的怎么样，所有都是好吃的菜，怎么样？你不要怎么样被好吃的菜所诱惑，告诉自己我要做得了主，对不对？平均分配嘛，好吃的平均觉得不习惯的我也要拿。你要告诉自己说，我要控制菜，不被菜控制。
那我要能够处理所有周遭的环境，不被周遭的环境呢所牵引、所左右，乃至于认床的同学希望有一阵子以后躺在床上就我要控制床，不被床控制，就这样锻炼那么呢，跟所有的人在所有的境界中都告诉自己，我的心我要锻炼到非常的坚强，让自己自在，自己如意，然后呢，带着所有的不自在、不如意的人都走向自在的这是我们修行能够达到最圆满的情况。好，下课。我们把我们的座位那准时的上课，那就是呢，让有些同学如果说他有一些自己的事情，比如说上洗手间喝水等等的他心里呢不会很匆忙，所以呢我不会提前开始。那但是呢，如果你事情都已经做完了，你就不要在外面溜达不到最后一刻呢，绝对不进教室。随时呢，回到这个课堂来。那么呢，把心收回来。那么呢，我也会尤其呢，在属于这个静坐的课我也会呢准时的下课，我可能撑不了那么久所以呢要准时的下课。那这个时间呢是属于我们练习调身的时间一般呢都会分成2个段落。第一个呢，就是跟大家讲一些基本的原理，还有呢，教一些这个操作的方法。那接下来呢，大家呢就实际去练习。那这个时段呢，是我们2边禅修呢可以说呢，慢慢的呢进入了尾声。所以呢，在运动的这个单元里面呢，要跟大家提醒的就是，所有的课程的内容，它都趋向一个中心的目标，就是锻炼我们的心念呢，非常的专注，有警觉、觉察的能力那么，无论你是坐着很安静的在练习，还是呢你在行动中很快速的在运作着，这个都是外面的相，就是他是坐着的，安静的坐着的。现在是大家在外面经行的、动着的、走着的，这个只是外面的相而已。真正的呢，我们要一再一再的提醒自己的内心，你能不能够遇到每一个境界呢？你的心都是非常的专注、非常的敏锐的。你能不能够恰如其分的在那个情境，在那一个整个的法当中呢，做到你所应当做的一切的事情？我为什么会这样提醒呢？因为主要是有些人他误解了修行的意义，他认为所谓的修行呢，就是静静的在禅堂里面什么事情都不管，什么事情都不要做，就只是坐在苦盘上，认为那个叫做修行。那么回到家里，什么叫做修行呢？就是什么事都不要做那么呢，尽量的争取时间呢来静坐。那这样子的思维呢是完全错误的因为你坐在那里，你要达到什么目的最重要的不是你坐在那里，是你要练习心念的专注。那么当你的心专注力呢越来越坚强，越来越有力以后，接下来呢进一步要开发我们的观察力、警觉力，进一步呢再开发我们的判断力。所以呢，这个课程呢是从初阶慢
慢慢要带着大家呢，把这些功课呢都完成。所以最重要的是呢，心念的专注，那就是一种定；心念的警觉觉知，在每一个情境中呢，做最好的判断，就是智慧。所以整个修行的过程呢，一定要抓住这两个主轴。那么这两个主轴对应在哪些对象呢？第一个是自己的身。如果你连自己的身都处理不好，那你如何处理别人的身？如果你自己的心念你都掌握不住，你都随波逐流，你很容易受到外在环境的影响，那么你也不过是一个什么呢？是一个非常可怜的人，非常可怜的人，你自己都做不了主了。那么做不了主呢，你会受你的身体的影响，疼痛就不舒服，天气一变化就不舒服，外在的环境呢一变化你就不舒服。所以我们想想看，一个人动态的时候他嫌太吵太乱，静态的时候呢他嫌太寂寞太无聊。那么这就是呢，这个人他已经完全的没有办法自主而被环境所左右。那么一个人应该是在静态的时候呢，他能够非常的专注，利用时间，好好的让自己的身心呢沉淀稳定下来。那么在动态环境的时候呢，他能够掌握瞬息万变的环境，做出最好的判断。那么呢，能够呢，这个利益自己，也能够帮助别人。那如果我们不能够掌握这样子的修行的根本核心，跟他真正的精神与特色，那么心就会越来越沉寂，越来越怎么样越来越迟钝这个呢就完全不是修行的本意。所以呢，我们在2天的课程中有静坐的时间，有闻法的时间，其实有怎么样，也有调身运动的时间。那么在调身运动的时候呢，你的动作呢是更多是更快的。这个时候呢，随时回应到我的心念在哪里，我的心念还能够专注吗？我经过了一段时间静态的练习，我的心还能够更专注吗？当我在进行的时候，比如说我昨天简单的看了一下，有些同学呢脱离了队伍，有没有脱离了一大段？那么呢，其实呢，在整个队伍的情境中，每一位同学应该跟上队伍。那你为什么跟不上呢？当你在团体运行的时候，你就不能够照着自己的速度走你是要跟着团队的。那么当然在做当中呢，如果在现阶段呢有脚受伤，这个腰膝盖受伤，那么你就怎么样呢？你可以来跟我讲，那你就退到一边你练习一些甩手拍打，还是呢我们上第一个单元教的屈蹲抬胯的这个动作，你自己呢就进一步做。比如说年纪大了腿骨受伤了，腰受伤了那么不然的话呢，你应该跟上队伍。所以那个时候呢，你的专注的范围呢就应该更广。所以大家在这里禅修回去之后呢，是要更警觉、更敏锐不能够修到后来注意像个呆子什么都慢慢什么都不知道，这是不可以的乃至于呢心怎么样呢？更沉寂更迟钝对周遭所有环境中的一切呢，通通不理，通通不管，这个不对我们呢在静坐中，在蒲团上坐着，把腿盘起来把心收回来，我们就呢训练专注、稳定、有力的心。可是呢，等到呢在行进中，我们就要把心念怎么样？敞开来，眼、耳、鼻、舌、身、意，眼睛要能够清清楚楚的看到周围的环境。耳朵呢要听到我们尽可能力所及所能够听得到的声音。我们的嗅觉，我们的身体的这个触觉，我们都要非常敏锐的6根眼、耳、鼻、舌、身、意6根呢，要完全敏锐觉知，全然的应用。所以呢，志工其实是怎么样？就是在锻炼这个能力。到大寮里面煮饭，哪里能够慢慢在那观察呼吸？到大寮里面能观察呼吸吗？到大寮里观察呼吸呢，都把一锅饭煮糊了，把菜炒焦了，是不是？所以呢，进到一些你需要运动运作的这个现场的时候呢，整个眼耳鼻舌身意呢，要全心全意的投入在周遭的环境。那么当然现在呢，我们只是初步的练习以后呢有因缘，慢慢呢，再透过一些课程，慢慢的来学习如何呢
一个人呢活在天地之间，做一个全然的觉知，全然的充满了智慧跟慈悲的一个纯粹生命的这个进化体，这是我们修行这个最重要的这个目标，也是呢它的核心精神。好，那么呢现在那今天的现在的这个阶段呢，我们是这个要调身嘛那么等一下呢，还是按照昨天的方式就是1、2组3、4、5、6、7、8各自呢在原来的地方。那么呢，经行30分钟今天的时间呢更充裕，经行呢30分钟然后呢，再由这个小组长呢带着大家练习五心跟五行的拍打。那么五行大家都知道，就是木火土金水，它是走经络，所以呢木行走肝胆经肩颈穴，就是这个是属于呢在肩膀这边那么呢火行呢，那是属于呢处理我们的心脏心血管的问题那么土行呢是处理我们的消化脾胃那么呢金呢是处理我们的呼吸道水行呢是处理我们的水的这个代谢生化运作。那么五行呢，可能大家呢比较不清楚，这也是我新加进来的课程因为呢这些呢它是整个4个单元，第一个呢是以身体去觉知、念住观察自己的身体，端正的姿势的基础上呢，我们开始要怎么样呢？促进跟推动在身体里面气血的流产那么这里的气呢不神秘，它就是什么能量的运作能量的运作。那么血是什么呢？就是血液。所以呢，像有些人说贫血，那其实西医测贫血呢，其实是怎么样？要血的浓度血的这个怎么样含氧量血的这个怎么样这个品质，它应该呢全部加在里面所以呢，我今天早上呢已经举了一个例子就是船有一个这个怎么样高的这个怎么样陆地。那么呢，当水位这么低的时候，你要把船怎么样能够推上岸，你是不是要一直让它水一直把水位的位差呢，让它能够呢，让船呢能够到这里所以这是静脉血回流的一个基本的原理那所以呢，五心的这个拍打呢，它重要的呢就是怎么样培养这个能量能量的这个的这个力道。所以呢，我们的身体，那么呢，在汉方医学里面呢讲三焦有各种不同的说法。那我们这里所说的三焦，就是我们以心脏作为整个这个能量震荡跟这个血液输送的一个总枢纽。